上来又是船，会做饭的男人最性感。但我身边我又来了，理想生活不浇愁，米子酱香大骨头，抱肚骨头就开啃，大口吃肉爽得很。开干，酱香大骨，准备十斤猪大骨，先洗一番菜。我这十斤猪大骨估计还能出三斤肉哈，先清洗一下。老板娘把肉剔得太干净了哈，看嘛，骨头都刮伤了，先把骨头分解了。把筒子哥用刀背敲破，等会我们刚刚洗过来洗骨髓哈，爽得很。干净了。阿公，点火儿，要得开干。冷水下入猪大骨，下入葱姜、料酒，盖上焯水。焯水的时候可以耍把游戏。阿妹，眼瞅搞那么多大骨头。阿哥，我耍这个新游戏，刚领到了超级大奖，今天整个酱骨头来庆祝一下。一会儿吃完，刚刚一起耍。要得，现在点评论区第一条链接就能和我们一起玩了哦。准备一点葱姜，切成厚厚的大片子。把葱切圈圈。再准备点家常香料，大概香叶、桂皮、山南凉姜、沙尔、肉蒲、碧波、小茴香、香茅草、炒果、山楂片、干海椒，还有葱姜，加入清水浸泡一下香料，等会儿要炒，捞出来用清水洗干净这个浮沫，烧一点油，放入白糖炒个糖色，不停的搅动，全程小火，熬煮掌纹色冒泡泡，加入清水，烧开以后盛出备用。下入滤干水分的香料，煸炒，煸炒以后更能激发香味。炒香后放入糖色，放入骨头，加入清水腌抹排骨，放入黄豆酱，酱大骨就离不开这些，甜面酱三片儿，再放点盐巴，再来点生抽，然后再搅匀。烧开后转中火，一个小时左右。时间一到，扑鼻而来的酱香味，香得很哈。这个颜色很漂亮，没有放老抽，放老抽一会儿拿出来一会儿就黑了。要得了，西哥。刷入葱花儿，放入香菜点缀。这样一份非常扎实的酱大骨送给大家，就这个酱骨头，哎，咋个好像是讨人一样的啊？我厚积脸皮问你们个小红心，你们会给吗？谢谢大家，来哟，我请哦，要得，看看，来，是我打的，啃就是啊，哦，抱得你去啃，哦，必须好，必须巴适，好好，嗯，大伟啊，嗯，哦哟。慢吃骨油的啊，两种味啊，真家香。嗯，我全是瘦的包子啊，有肥的有瘦的有啊，吃过了，吃就过瘾啊。嗯，不浪费了。嗯，反正骨头老人小娃都爱吃那种啊。嗯。哦，又不难。反正每次都啃家的。嗯，还整两个西瓜哈，来阿公。嗯。这个味道太爽了。嗯，来嘛，来嘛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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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小心，就是最大一块那个骨头，这个，啊，嗯，这块骨头上肉多了很啊。阿公吃饱没有？吃饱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了。如果喜欢我，想互动直接关我们，我上面，我们的人家，拜了个拜。